是已经派了，但是这个版本四色有点猛，所以说这个局面不好说。干嘛？你那么看好 Impact 啊？不是，是现在 ZVP 比较强势，然后 Impact 的本来就是一个无脑爆兵的，对不对嘛？无脑爆兵打 ZVP，然后 Classic 正面又不是特别的刚，这怎么看 Impact 都应该赢的呀？主要因为刺蛇猛吧？啊，也不能说刺蛇猛吧。但是刺蛇的确有点猛。我帮你分析一下，我帮你分析一下吧。这场比赛呢，一赔二，为什么我会接呢？对不对？原因只有一个 ，Classic 作为一名经历过韩国各个大赛的选手，而且现在也算是一线的神族选手啊，对于他来说，他其实是很有经验的。这种打 Impact 这种黄毛小子，这种随便搞两下 Impact 就乱了， Impact 都退役了还黄毛小子。他当年拍这个视频的时候的确是个黄毛小子。哎，不要说解冻都退役了，你跟我说个毛。解冻都退役了，你看这个狗甩的，这狗甩的还可以。这杰东退役我倒是没想到啊，其实按道理来说他的竞技状态还是能打打的。不会的，没有心思了，没有心思，心不在这上面。对，可能还是心不在的，就跟教主是一样的，教主其实当时的竞技状态还是能打下去的，但有可能是因为是虚空出来之后变化比较大，心思也不在这里的，所以就不想练了。我跟你说 这几个人就四大天王嘛，唯一一个你说打不了的可能也就是司令了。对，比鼠当时其实状态还可以，比鼠当时绝对可以打的，他只是后来那个，因为他被 LWV 不是摁在那个板凳上面嘛，摁在板凳上面他可能接受不了这个现实嘛，所以就只能那个，也蛮惨的。我跟你说，他遇到的一个教练是一个功勋教练，而且本身曾经也是一个天皇巨星，所以这样的教练你就很难处，你知道吗？不是啊，我觉得挺好的，没有 LVOV 怎么成就他在 Africa 直播的事情嘛？啊，不是，你说这后面，你说塞翁之马焉知非福，那是后面的事情，对不对？我说的是前面，就是说，就比如说、啊、阿根廷当时的主教练是马拉多纳啊，那老马当主教练的时候，哎，说起这个事情，我问你两个球员啊，啊，你说。现在要当我的中后卫，我现在刚把他买进来培养，再培养嘛。啊，一个是阿亚拉啊，还有一个是圣西尼，哪个比较强一点？好像都不咋地啊。什么？妈，两个阿根廷的腿货，你买来干嘛？阿亚拉，你妈用？哎，阿亚拉，哎，我觉得你还是用圣西尼吧，你知道为什么吗？为什么？因为阿亚拉他妈永远是经典进球的背景。是吗？是啊，你妈的，我就跟你说简单一点，阿亚拉我就跟你说两个进球，你绝对知道的，两个非常非常经典的进球。啊、你说，一个是欧文，你妈的欧文。啊，我知道，那个就突破，就是阿亚拉对吧？金童横空出世的那一球。啊，那一球啊，我知道的。然后还有一场是那个博格坎普停，连停球带过人，然后都是淘汰。2-1淘汰那个阿根廷那场，你还记得吗？阿亚拉是不是被晃倒的？就是那个人。算了，我决定还是圣西尼吧。那我还有一个后卫里奥费迪南德还是可以的吧？还可以，里奥费迪南德。那就没问题。嗯。妈个蛋的，原来是这样子啊！对，阿亚拉他妈永远都是他妈做背景的，你不要买这种人呀、啊。我懂了。没有，上面说的是阿亚拉是可以大器晚成的，知道吗？成你妹的吗？那是因为阿根廷他们没后卫，所以他晚成的好吗？原来是这样子。好，我们看比赛。你后卫买欧洲的呀，再不济也买巴西的呀，对不对？买什么那个、买那个齐拉维特那个叫什么哪个队啊？齐拉维特。那个巴拉圭，你买后卫去买巴拉圭这些后卫，你妈猛如虎！我跟你说，你不要跟我说了，我们看比赛，我现在已经想通了，待会我会去买那个你妈那个什么圣西尼的，不要再说了。嗯，这波读报看一下情况啊，
直接 rush 了，怎么打那么狠啊？不过他这三个女皇啊有点凶哦。不是那个是吧？直接投进投毒棒，还要打多线。我这个弹数有点狠啊，因为现在空也没用，他看着你 VS 开局就这样打。不，他如果投到那个兵营里面的水晶啊，四个还投不了，要五个才能投。啊、不，我不投水晶的，我就投你农民不行吗？哎，我觉得很难弄啊。Classic 作为大赛的选手，经历过大赛选手，你他要打协同，他现在应该还在等，他等那个房子过去，然后这边冲，好了，也都没那个了，没立场了刚才。不过我觉得还行啊，加几颗血还行啊。家里面呢这哎才杀五个农民啊，你还可以啊，这怎么才杀五个农民 啊但是兵还是在门口呀。哎，这正面没打下来啊，你这搞毛啊你在哈，果然是年轻小将。好了，现在还送四个女皇在这里，你还想救女皇走？怎么可能？我靠，他还救，妈的，别人有虚空的，还有个虚空啊，天罗地网 ，nice 啊！家里面还中啊？这，哎呀，妈个臀，这妈什么？哎，为什么打那么好嘛？不是他这种空投，你不是女皇投过来，你就要开战，你不能拖的呀。这个家里面，反正再刷一轮，使徒就死没了呀，家里面。这不能拖的这种东西，那可我这波使徒太多了，这打不过，这波使徒太多了。这边就算你有毒爆，这波都打不过，因为随便散一散就结束了。对，没有任何一个神族会弱智到把使徒剧团让你炸的，不，顶级的神族都不可能那个的。好了，随便散一散啊，随便散一散。看来我好像这个转运了呀，啊，哎，大不了就六顿嘛，有什么了不起？不，我跟你说，前段时间我真有点背，你知道吗？啊，是的，我真有点赌什么输什么，这也就算了。关键那天早上我去接我儿子出院嘛，对不对？中午不是去吃点东西嘛，下午出院。啊、那我就开车去把车停在旁边，妈吃了一碗拉面出来被贴了张罚单，烦的一逼，我跟你说。哎呀，这没办法呀，我不会开车，所以不知道吃罚单是什么状态。哎，算了，不说了。你真的应该去学一下车，我跟你说，你学会了开车之后啊，你的这个可能你的活动圈就会变大了，而且开车这个技巧现在是一个正常人必备的技巧，好吗？我觉得我的网络已经崩了。好了，开始了。他们两个应该还不在韩国，如果在韩国的话，他们两个不可能那个就住两个地方解说的，肯定在一个地方解说的。好了，就 SS 了，受不了了，已经。I'm gonna say in esports, but just like in general. 我已经受不了了。I'm just like kind of blown away sometimes. There's just people doing things that no one's really ever gonna thank them for, and their mind is doing it. Well, that's why I try to always give thanks. But then still, at the end of the day, I'm killing you. 全程。Top right side of the map, we've got the red Zerg player. He's down one game. It's Impact.On top left is the blue Protoss. He is classic. Alright, so I liked classic that game, but I still don't understand that Stargate and the Gateway and that front wall like that. 再不行我也没办法了。这个用了无数个代理，直连也连不上，妈的好憋屈啊！没办法的呀。
explain it to you. 这网络网络真的是一点办法都没有了。其实足球的事情你问我就好了，我都懂。妈，我以后会问你的呀。我觉得你比我怎么？你知道我现在买一些球员嘛，就实况2013，对不对？啊。然后我都是先去百度一下这个人猛不猛。有些你妈根本就没听过，你知道吗？你问我吗？你还有谁吗？你的球员里面？好，我告诉你，我的门将有点猛，叫库尔图瓦。库尔图瓦现在的球员。对啊，是不是还可以吗？还可以，还可以，对不对？然后两个中后卫，一个圣西尼，一个是里奥费迪南德。把圣西尼换掉吧，换个内，换谁嘛？内斯塔呀。啊，我还有一个，我还有个巴雷西。那当然巴雷西了，你智障啊！我靠。我知道，就说吧，我就说吧。然后边后卫，两个边后卫是那个拉莫斯和那个。那个叫什么？就以前巴萨那个巴西的那个后卫叫什么？阿尔维斯吗？对的，阿尔维斯。那你妈这两个不是都后右后卫吗？那可以让他们调整的呀，调整左后卫的呀。哦。然后两个后面的中场对吧？啊。迪亚哥。哪个迪亚哥啊？妈的，那个巴西那个迪亚哥呀，反正有点猛这个。巴西有叫迪亚哥的球员吗？对的，对的，有的，有的。迪亚哥席尔瓦吗？那不是。对的，就不是迪亚哥席尔瓦，反正就叫迪亚哥。他这个数据我不知道怎么来，反正有点猛这个人。巴西有叫迪亚哥的很牛逼的球员吗？还有一个中场，还有个就中卫嘛，里杰卡尔德。然后两个前腰，一个是那个什么内斯肯斯。还有个什么舒斯特尔，这两个还是可以的，还可以，还可以，对吧？最后两个前锋，一个中锋是德罗巴，啊、还有个影锋，影锋是范志毅。干嘛？妈，你不要小看范志毅，范志毅很猛的，被我练到98了已经。哦，妈个蛋的，你不要小看范志毅。哎，你竟然会用舒斯特啊！他妈的，证明你还是懂点足球的嘛？还可以啊嘛，舒斯特。妈的，因为那是因为我开始这个足球刚开始的时候，我被你妈舒斯特干成马，然后他退役了之后又投胎了一次，我就直接把他买下来，然后直接培养了。舒斯特在历史上怎么说呢？我觉得如果他不是因为伤病的话，他可能成就就伤病跟脾气吧，要不然的话他成就应该不在努梅尼格之下。哇，很那么猛啊。舒斯特有点猛，有点猛，也是当时德国的猛男。他有点像是那个叫谁呀、啊、不是德国还有个玻璃脚吗？还有个玻璃脚，我忘记是谁。那个利特巴尔斯基啊。啊，不是利特巴尔斯基，还有个90年代的一个球员。也有个玻璃脚。好，来了啊！还可以这个阵，来了来了，这波先飘一波使徒，但是位置飘的不是很好。没有，他不没有视野，他没视野。现在就随便占占便宜吧。这波应该不会飘，应该不会飘。对对对，飘的也太危险了。戴斯勒，对的，你妈，戴斯勒也是个玻璃脚，我操！上来牛的一逼，然后变成那个玻璃脚。啊，这个位置，哎。Impact 不会挂了吧？我靠，这样搞一波已经没得救了。还好呀，我觉得。妈，家里面两分枪已经下去了，好吗？啊，你黄什么？还又没三矿的，这个两分枪不是常规战术吗？但是这样很伤啊！你如果是这样被耗一波狗之后，节奏很乱的。再杀个农民吗？再杀农民，漂亮！你要知道，他要把多少卵变成狗了？他现在农民根本补不起来。看到了呀，但是他打一波了吗？没打一波。现在虫族就很被动。他还要空投，我有点不信呢、啊。这个空投你能投进去？
definitely doesn't have a vision on this just yet, anyways. Not that many roaches, not that many ravagers. 正面给压力，然后侧面空投，但是别人凤凰出来了，没用的。这波凤凰已经在续了。有观众问我，巴萨和皇马看好谁？我想想啊，其实这两个队现在状态都还可以。我想想啊，不用想的呀，这有什么好想的嘛？哪边有 C 罗就看好谁呀？谁告诉你的呀？妈的，那边梅西状态也很好的，好吗？哎呀，梅西，我总感觉还是 C 罗猛一点。妈的，跟大家说买巴萨。买巴萨。好了，来了。你要问我原因没有？就是看感觉买巴萨。这波再飘一波，女皇很多问题不大，直接飘了，问题不大。他蟑螂和女皇都很多，但是后面的这波先点女王呀，先点女王呀。对，他现在就是强行换女皇，换完了凤凰。对，因为他双别是凤凰，待会你凤凰有没有法解决了？还飘这个使徒抓不住，你反传狗这种都没用的。哎，火蟑螂都被打死一个。对，我感觉 impact 有点乱呐、啊。这凤凰已经无敌了，就看这波狗能戳多少农民呢？这，啊，有反应就好，但是很多啊，这波农民有反应就好，好吗？现在这波凤凰就不停的搞了，凤凰无敌了已经，没有防空，刚才幸好刚才这个反穿还把节奏抢了点回来。对，我说刚才这个局面就是这样的，只要这三兵营使徒只要飘到你东西了，后面这个凤凰你一点办法都没有。但我觉得 Impact 其实防的还可以，还行。三矿要遭重啊，这三矿什么都没有。哎，这个三矿如果被打掉的话，这局面就不好弄了。Impact 这个反穿穿的还不错，这个卵有点厚啊。不，这肯定不能让你走的。强行往里走了，这他主要是拖时间。这波送的呢，我觉得这波送的有点多了。换的可以，不换的还因为没用，你在家里面守着就等死。现在首先第一个把你凤凰能量废了，第二还换了你一个三 G D， 还换了你波使徒，有什么不好呢？对，换三 G D 这个肯定是赚的，但是我觉得这波打完三 G 打完之后，你就可以往后面退的，反正他也要抬你的嘛。对，他可能是想尽量的再换点使徒。你往后面退回去配合着刺蛇其实还可以的。好了，他现在凤凰使徒过来最后一波了， 就这波了。这一波如果打不下来的话就打成一比一。那这波刺蛇有点多、哎、不要呀不要呀，他没能量了。凤凰哪有那么多能量嘛？你哦，你一直抬无敌呢。妈的，为什么我听这句话的，听到这你说的这句话，我就感觉你现在很爽呢？没有，妈的，他憋了一波能量出来，靠，你妈这种憋一波能量，强行跟他换呀，把尺度给他换光啊！只要不伤经济，换什么都行。先打对呀，先打刺蛇，挡住了，挡住归挡住呀，但你也很伤呀，这波。干嘛？我再蟑螂再去顶你一波三矿啊，再把你三矿给你顶飞一次，又没能量的，我慌你干嘛？你抬呀，你杀呀，你能杀几个？烦的一逼，那银派了个64个农民，好不好？家里面现在只要续一波刺蛇，蟑螂你回不回救嘛？你凤凰只要回救，刺蛇就续起来了。回救又能不回救？难道就遮住啊？还要有个炮台，还要有个炮台。又怎么样？等着，就看三 G 的，看凤凰台能不能守住？应该能守住，有机会，应该守住。哎，台呀，大哥！台呀，哥！不要搞笑呀！好虚，我靠！好了，又续了一波刺蛇，家里面。哎，那没关系，这波只要三矿守住，这个局面就可以打下去。妈的，他敢把防空爬出来，但也没办法，他必须要爬。那他后面又补了，
对，他必须要爬出来，他不爬出来的话，这个地方就直接被掐住位置了。哎，这一波托农米啊，托农米啊，大哥，托农米啊，就要被打死。那么拼搞毛啊！顶着三个防空，他要托农民的。我跟你说，这波不托农民压力很大的。哎，我觉得守肯定守得住，不过后面守肯定三个防空，我告诉你，这三个防空不好弄啊。好，继续，漂亮。他后面续的是蟑螂，问题不大，再压一次三级点，压爆就赢了。能量终归是有限的呀。他其实应该现在就顶着防空把房子杀了。真的就别回救了，三级的不要了，你把房子全部先给他杀了。你现在杀 impact 的农民其实没有意义。对啊，你现在最重要的是就防守住你的三矿，防住三矿，我觉得克拉这个就赢了。他要续一波的，就要等这个凤凰再续。他要住航母啊？干嘛不行啊？也可以，也不是不行，也可以。好，你卖的很聪明啊，一小撮的这个他等埋地洞，他等埋地洞。这个埋了多线，我觉得克拉这个要崩啊。又是强台，何苦呢？这个有点太拼了。他不想让你刺射成型，我估计是。但这个埋地一动可能会打乱节奏，绝对不是，可能是绝对会好吗？运气好只是打乱节奏，运气差的话三矿可能都要掉。Impact 的运营真的有点猛。好，强杀农民。马中顶着防空杀一矿农民，没办法，潇洒走太多了。好，来，埋地多，埋地蟑螂来了，就这波埋地蟑螂了，节奏能不能抢回来？哎，他没有去打那边吗？其实应该去偷三矿的啊。啊，他分多线也行，分多线也行。他进去看到航母，是不是就会有点急呢？有什么急的吗？分三线，分三线，分三线，对的。这三线，我觉得主矿、二矿还有点机会，你这个凤凰回来了呀，凤凰不回来这波解决不了、啊、三矿那么多使徒肯定没机会的，能偷几个偷几个嘛。这种局面其实看到了就只有一种解法呀，就只有一种解法，就是爆刺蛇，无限爆刺蛇呀，小飞机打光，只有这个解法。那现在小飞机五块钱一个、哎、那就这么说嘛，不是以前的小飞机啦，以前的小飞机你的确是可以随便让你搞。凤凰都抓不住这波，有点烦，拖得有点久了啊，刺着顶了，他不能让你这个航母再续起来，续起来就输了。这刺杀还是有点多，这波刺杀看吧，我觉得但我觉得凤凰还是很多啊，凤凰太多了，凤凰。最好的结果是打掉三矿就跑。火葬了。好，看到了，没机会，我觉得没机会。啊，就这波了。This used to be a game of being able to kill the interceptors, and that was enough. It's not the case anymore. 还有炮台，凤凰一台，一下就倒过。他为什么不去砸？他为什么不去砸航母嘛？航母很好砸的。我还欠你六盾啊。点击地啊，大哥点嘛！算了。好，最后 Class 一个打碧云啊，不打那个吕布。我怎么会相信 Impact 的这种弱智？